没有公司，没有我就没有今天的你。没有你就没有我今天的病历单。在职场不要那么计较得失。在职场不计较得失，难道去火葬场计较几分熟吗？你就该把公司当成家。我把公司当成家，家里的钱随便花。我能得到什么，你们就能得到什么。你得到晚上喝的不尽兴，我们得到跑的拼了命。那是你没有看到我在背后的付出。那我们确实是不对，是我们眼界太低了。你还小，你不懂这些事情。我看你老掉牙了，也什么都没懂。别人都行，为什么就你不行？那别人行，让别人做就行了，还让我行干嘛？你工作是为了你自己，你不努力工作，你会怎样？我会交不起房租，吃不起饭。我学车，我甚至分不清是现实还是梦境。那没事，你能分清楚油门和刹车就行了。已经十年了，在我心里那块石头我还是落不下。你不用放下那块石头，你先把手刹放下就行。没错，我是应该洒脱，人生不过就是悲欢和离合。你学的是自动挡，没有离合。苦尽甘来，苦不会尽，你也不会回来，我也应该往前走了。你现在学的是倒车入库，你应该往后退。我一直在练习微笑，终于成为了一个不敢哭的人。你应该多练习控制离合，笑再灿烂也过不了科目三。我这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过去吗？真是酣畅淋漓的一生。好安静，我以为我们永远有话说的。世界安静的太快，像我们分开的太快。我越平静，压在我心里的难过就越多。放轻松点，可以让心里好受得多。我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到对面吗？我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到对面吗？老师，为什么我夹子函被蚊子咬了？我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到对面吗？不知道你是喜欢晴天还是喜欢雨天，不记得你的口味。你我一生如履薄冰，你说我能走到对面吗？来来来，倒倒倒。不知道你是喜欢晴天还是喜欢雨天，不记得你的口味。你
亲爱的，我有个惊喜要给你。红发更有吸引力，没有毛毛显得更干净一些。勒紧绳子收个腰，精致女孩不邋遢。丝袜瘦腿，面膜去个黄。宝贝，下次再见。哪里来的妖怪？鸡蛋可以消除淤青，女生化妆相当于整容了，穿上衣服就是完美的我。这样更还原。亲爱的，你果然和照片一样美丽。